两个专案，其实两个专案我是 Gavin 哦。一个是其实讲白就是在一些鸟类活动的区域哈，我们架设栖架，啊把它做一些那个资料收集，这个是画面，主要是用自媒体或者是 ID Cam， 之后未来可能就看有没有去募捐二手的那个手机，把它放到栖架上面，啊做 video 的存档那个 YouTube 的推播，类似这样的东西。那如果你有兴趣，其实这个还蛮好听的，因为如果你收集清晨跟傍晚它的那个大自然的声音，鸟类的那个声音还不错。等一下会后可以来听一下哈、可以看到各种鸟类，还不错啊。我们之后可能想说做 YouTube 直接推播，就是那种那精华片段或者是它即时的，但是。那个应该受限，可能跟要研究一下评分不稳。我们认为目前是不稳定，因为现在做的部分从 去年十二月到现在，在大量传达，最后好像在台湾那个一天传大概50G以上，点对点传，即使你网络再快，好像都有问题，啊、都卡在，最后我们改传到 Google Drive 再传下来。这还不错哈，如果你有什么新鲜的想法或设备想要放上去，啊，如果你要赞助设备，也可以把它打上你的 logo 哈。啊，这个是其实这一个名字还没有想好，这个之前 Lost SR 做的东西，只是现在才放出来。啊，还有先说哈，建议如果你要用专案，其实我们不太 care 那个版权，但是如果之前那个消防找水小帮手被拿去改名字，拿去参加比赛还得奖，最后还帮他做新闻稿，这个可以参考一下。他目前可以做到多网合一，软体是使用开源的软体跟协定，但是因为有一些东西使用军事科技，建议不要拿到中国，它就即使你说那个串流你可以使用，像我们看背景它有鲁地图嘛，你可以结合 Google OSM 就是其他连心式当它的一些图标去做应用，就是指派任务什么都可以，这个在搜救或者是在断网情况下的应用还不错啊。目前我们就要直接把那个 link 直接线上版本的鲁地图都使用没有问题，到时候会做那个离线版本的。那再来这个是这个真的是军事科技，就是你 video 在动，它可以直接抓到你 video 带出来的 GPS 资料，大概是这样，有兴趣可以参考。好，谢谢 Gavin， 然后再来是